金鲳鱼做法很简单，先把鱼用温水加点盐加点醋给融化掉，大约两个小时，然后放在蒸锅里蒸十分钟，拿出来以后放上葱切丝，搁手撕开那个丝，然后姜切丝放到鱼的身上，然后做一个汤。汤怎么做呢？就是用洋葱，红色的，加葱姜蒜，搁锅里炒，炒熟了以后搁老抽和生抽，醋糖料酒，不用搁太多盐，不要搁盐，然后煮到五分钟，把里边那干的捞出来，这个汤浇在鱼的四周，然后再用锅烧油，烧开以后搁几粒花椒，用那个开的油，烧开的油浇到葱和姜的上面，均匀的浇，然后就做好了，特别好吃，大家要喜欢就试验一下在家里。我老公是美国人，他不喜欢吃清蒸鱼，美国人就喜欢吃把鱼裹了面炸的，中国人喜欢吃清蒸鱼，所以我给他炒一个土豆鸡块加洋葱，他就爱吃，这条鱼几乎都被我一个人吃了，他就吃了一口，然后他说，哎呀太好吃了，我想吃但是我都留给你吧，他就吃一口，多会说话，然后我都把这条鱼给吃掉，真好吃。太好吃了，都停不下来。